Hello， 网易时尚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王俊凯。我觉得是保温杯，然后呢，羽绒服，还有暖宝宝。我就是暖宝宝吧，因为可能在工作的时候不能穿太多，就只能贴那个暖宝宝。就是秋裤是在必须的时候，不是一个刚需。是又一次的传承经典和创新的结合，你值得拥有。跟艺术家合作的那个鬼脸鞋，我觉得还挺好的，就是元素也很俏皮，非常的可爱。就是你继续加油吧，我奔三去了。我觉得最大的烦恼就是小时候上学都是自己一个人回家嘛，就有时候会父母突然来接，就会一下子吓到自己，变得不敢走路，这样感觉自己做错事一样，啥都吃了吧，没有忌口了，就一直在吃，胖了得就七八斤了吧。过程是一件很痛苦的事情，然后呢，结果也可能不是你想要的结果。反正努力就好了。我2020我忘记我立啥 flag 了，应该没立吧，我记得，我有点忘记了，不好意思。2020就不想立 flag 了，就经常力也是实现不了，越力越实现不了。2021就希望身体健康嘛，万事如意。